高院工商堂的棒球队定了9月1号，莫斯那里布努马蒂巴第12届 U18 亚洲青棒锦标赛。高雄市政府独个白族马里比比林修行完独个莫瓦高院工商堂的棒球队。高雄市当了代理市长许立明，莫把修行完独个那高院工商棒球队，原来是在那那一时玉山杯青棒锦标赛，高院工商马拉湾的冠军，马拉族中华青棒队当了代表权。第二个呢，9月1日，也是那日本当了宫崎，马祖父母耍第12届 U18 亚洲青棒锦标赛。马卡西刷球员，马蒂马能做干你，我你马蒂阿拉呢？各国好手都比较多这样子，然后竞争也比较强的，所以要就是调整到最好才能抢到先发的位置这样子，可能会量比较多而已吧，这样子，然后跟队友的默契这样配，大家都状况都还不错，希望大家能够一条心啊，就是有凝聚力一点，然后打出好的成绩这样。母乌鲁乌鲁耍中华青棒队，母个耍日本当那冲绳，某一年个公顶，阿鲁摩努嘛的改一年当那高中嘛的大学队，乌鲁巴扎阿鲁摩努一时个公顶完呢，第二嘛的嘛能完呢当那第那安嘛的直播呢。这个一地训练呢，对我们这个球队呢，很大的一个经验啊。那我们会针对这个经验呢，在最后的时段呢，再加以这个检讨跟冲刺。在那那一时，说中华青棒队，格早啊，鸟了那高院工商当那谁都，乌那啥事不都鸟了那普门高中当那棒球员，乌那达基尼鸟了那三名高中当那棒球员。杜牧哥，我呢，阿拉哥古努民德斯族杜牧哥一系，第二拜扎高雄市政府波浪浪我呢，马布赖球员咪达马拉台湾当那马马能阿奈，巴尼杜马杜杜鲁咖喱。